很久以前，相传湖南有一位才华出众的姑娘，因为她生下来的时候有九斤重，人们就把她叫做九斤姑娘。九斤姑娘非常聪明能干，有一双巧手，织布绣花样样出色，附近的妹子们都喜欢和她结交姐妹，还有的从远道慕名而来和她交朋友。以前的女人不识字，托人带口信常常会出错，九斤姑娘便创造了女字，用这样的字把信写在纸上、扇子上、手绢上，烧给远近的姐妹。她们接到信后，大家聚在一起，一起做女红，一起传习女书。后来妹子们都学会了这样的文字，一代一代传下来。这是关于女书的一个传说。什么是女书？就是只有女人会写的文字，只在妇女当中流传使用，男人是不认识的。这种女书起源于中国湖南的江永县，是当地土话的一种文字，只有在江永县附近的一小部分地区的女性当中使用，是世界上独一无二的女性文字符号体系。与汉字不同的是，女书是一种标音文字，每一个字代表一个音。什么时候起源的？没有资料，不可考，少说也有几百年的历史了。而且不只是写在纸上、手帕上，也会绣在衣服上，类似花纹的图案。在当地，要么是家里面的女长辈传给女后辈，要么花钱请有文化的女教师专门教学，或者是通过民间的文艺多听多看自学。那么妹子们用的女书都写些什么样的内容呢？一般都是写一些婚姻家庭、社会交往、烦心的事情、乡里的异闻、歌谣、谜语这些。女书的存在主要是由于中国过去的旧思想使当地的女性不可以读书识字，所以他们发明了女书，以作为姐妹妯娌之间的秘密通讯方式。女书严禁男子学习，况且一般的男子看见这些弯弯曲曲的图案，也会把女书当成是普通的花纹。好了，今天就说到这儿，下次见。